大家好，欢迎观看小乔神技能。在日常生活中，很多人睡觉都会出现打呼噜的情况，长期打呼噜会影响健康以及睡眠。那我们该如何治疗睡觉打呼噜呢？下面小乔教给大家一招，一起来看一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好一些姜片。然后把切好的姜片放到水杯里，再加入少量的花椒，放好之后，我们再加入一些橘子皮。最后加入热水，这样我们每天坚持饮用，就可以很好的治疗睡觉打呼噜了。你也快去试一下吧。好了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关注我们或者屏幕下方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。